站台风，这是一首大家很熟悉的作品。在这首作品的演奏中呢，摇指的比例占很大。它在乐曲的进行中呢，和其他指法经常是交替的来使用。在这里呢，我想为了大家演奏更方便，我要讲一讲摇指，跟大家介绍旋腕摇指的奏法。旋腕摇指呢，就是没有用手腕或者其他手指作为支点的摇指，它全部是旋起来的，是这样一个手型。请大家看，它是靠手腕来摇的，是这样的。这个摇指有什么好处呢？它和其他的手指是在一个手型里边，这样它在换指的时候，它就比较方便，特别是在快速的时候，弹、摇、搓、摇，或者中指、食指互相来回倒，它都不影响，而且呢，不因为摇指而占用其他的时间。如果你要摇指用别的办法，它动作再快，它也会占时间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分段来讲站台风。站台风呢，第一段它讲的是劳动的场面，开始它是用很热情洋溢的、快速的来演奏的。这一段呢一定要热情洋溢，而且呢音要饱满。前面4个音尤其要结实。下面一段呢是，它如果按小标题说呢是台风袭击，就是作者呢在这首曲子里边呢，他发展了浙江筝的演奏技法，其中呢包括刮奏，在马子的左边刮奏，以此来模拟那个台风的声音。大家请看。这个里边呢可以分几句来演奏。台风呢它也是一阵一阵，一阵比一阵更强，所以呢在演奏的时候只要注意它的层次和那些音就可以了。下面呢一段呢是与台风搏斗，这一段呢就特别能体现那个摇指和其他手指之间的一些交替的使用。好，开始是这样的。开始这个音叫，也是作者呢在这个曲子里边运用的一种叫摇指4点，也是他发展的另外一个指法。也就是说它是16分音符，但是用摇指来完成的。紧接着呢是主题，是有力的主题。下面一小节呢，下面主题之后是主题的变奏，它就是这样的。大家都看到了，是弹以后紧接着摇，它不因为摇指换了一个指法，换了一种手型，它完全在一个统一的动作里面完成。下面还有一个地方也是这样的。这块。另外，在57小节这个地方是个扣摇，就是这样。扣摇之后呢，它接的是扫摇，因为扣摇的最后一个音是落在这个位置。那么，如果你要是换一个动作来摇指，它又不方便了。这时候又显得出旋指摇指的优势，它可以让你的音色统一，而且可以从弱做起，非常自然，是这样的。它可以随着音乐的情绪，慢慢的由中音的这个出弦点从中间这部分慢慢的移向边上来，音色越来越亮，而且呢力度感也越来越强。好，高音也是这样的，用手腕甩把它弹出来。这段就完全在高音了。那么弹这段的时候呢，我要向大家说一个问题，就是
有一些同学啊，他把重音放在第二拍上，变成这样，这样不对的。为什么呢？就是重音的位置没有统一。你看扫摇是在第一拍上扫，那么你的扫弦也应该在第一拍，不然的话，大家的力量就互相抵消，没有拧在一块儿，这样这种节奏感呢就没那么强，一定要对在一块儿。好，接下来呢又是一个主题的再现，就是前面有力的主题的再现，之后接的是点指。这段点指呢，也是要注意两个手音色和力量的统一，要手型也要尽量让它统一起来，这样用起劲儿和速度的时候呢，它就方便多了。还有低音这个中指的旋律，尽量要把它弹出来。这个旋律就清楚了。后面呢是带一个扫弦，这个扫弦呢也有很多同学告诉我说，好像弹不快。其实呢，弹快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就是你要找到它的惯性。如果你扫的时候用力回去松，这个动作是统一的，是这样过去，它就很快了。而且手呢在音出来之前到达那要弹的位置，这样就很好弹。请看。多练几遍就觉得很容易就达到了。下面一段呢是描写的是雨过天晴这种情景，是一很美的一段旋律。在这段旋律里边呢，也体现了一个摇和弹需要统一的问题。比如说在第二遍在中音区和低音区的时候，这段旋律是这样的。摇和弹声音统一。好，下面一段呢就是那个第一段的再现了。第一段的再现呢，它是不是完全的再现，是压缩了的。这一段的演奏呢，要比第一段的速度和感觉都比第一段更强，速度比前面更快，情绪也要比前面更饱满一些。好，下面我演奏《站台风》。